你房东说你们家门口修路，半个小时之后停水停电。你怎么偷看人消息啊？他自己显示在上面的，而且很不幸，写文老一目十行是基本技能。你这人啊，怎么不知道保护一下自己的个人隐私啊？设置一下不显示消息内容。一言不合就开始教育人。你家今晚停电，剩下的稿子怎么办？网吧啊。哪儿？网吧包夜便宜不停电，而且有电脑随时随地可以跟你确认稿件内容。老师，你要是没什么别的事我就先走了。你回来。你还有什么事吗？我带你去开房。你说什么？酒店还是我家，你自己选。有没有第三种选择，比如我刚才说的网吧？你想带着洛河神去网吧，在一群网瘾少年之间编辑我咒传得意之作？想好了再回答，否则我就把你扔进炼丹炉里炼成仙丹。老师，我拜托你清醒一点吧，开房是不可能的。我爸是人民警察，只要他稍微动一动手指头就知道我去哪了，和谁开了房。要是被他发现我和一个男人开房，我……你爸没事干嘛查你跟谁开房啊？难不成他会拿把菜刀架在我脖子上逼我上门提亲吗？有可能哦。那就有答案了呀，我家书房借你睡一会儿，小区门对面有个便利店，你去买一点一次性的贴身衣物，很便宜，50块钱以上我报销。半个小时，半个小时以后没在我家门前看到你，我就报警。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